机倒在路边。 蚵仔煎摊车招牌掉下来，不锈钢材质的摊位被强风吹到变形，整个商圈变得满目疮痍。原本这边是有非常多这个小吃摊的摊车，那么通通因为强风呢是被摧毁。高雄苓雅区新中商圈摆在路旁的摊位全都被摧毁，用来保存食材的冰箱倒在一块，摊商好无奈，也只能抓紧清理。大部分好歹啊，可能爱前几工才会当个来开单呢。 3、4天。不止商圈受到影响，文衡夜市摊位上瓦斯桶东倒西歪，整排路边摊位被风吹到倒进骑楼，招牌掉在路上，帆布也被吹垮。 而原本是美食一条街的自强夜市，摊商几乎没有营业，因为生财器具也被台风吹坏了。后来整个摊子都翻下去。来到凤山区青年夜市，原本给小孩乘坐的夜市摩天轮，整个基座被吹倒，每节车厢几乎变形，就连旁边夜市干妈店，不止桌子被吹歪，就连原先放在夜市旁的纽泽西护栏跟水桶，也都被风吹到压在摊位物品上。 隔壁摊位也同样惨重，业者说知道台风要来，早就做好加固准备，没想到还是躲不过。2天前已经绑好，然后今天早上发现不对，又有来继续绑，结果还是没办法。台风带来强风豪雨，横扫整个高雄，摊商们赖以为生的器具全部损毁，光是整理就需要4天以上，损失更是难以估计。华视新闻由保真、孙宇丽、张春峰、刘君南高雄报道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